祷告词，余秀华。我祈求诗歌能够阻挡一辆坦克，蓄满眼泪的诗歌阻挡得多一些。我祈求鲜花能够对抗子弹，一把康乃馨能够安慰一位母亲。我祈求阳光照在每一个人身上，让一些人从防空洞走出来，去触摸已经伤痕累累但还在努力展开的春天。我祈求那些告别没有生离死别的哀伤，而是去触碰自由的喜悦。我祈求那些孩子，那些孩子啊，能够跑到街上。我祈求和平。我祈求那些手拿刺刀的敌对者，告诉对方他们各自母亲的名字、妻子的名字、孩子的名字。我祈求每一个发起侵略战争者珍惜自己的名誉，每一个战士的生命珍惜每一个平民的生命。我祈求在已经多灾多难的地球上阳光普照，没有比战争更邪恶的事情，没有比战争更低级的信念。我祈求和平。大家点击下方的免费订阅按钮，订阅华娱，开启愉悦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您的评论和转发是对我们最大的支持和鼓励，谢谢。